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这次是一个 mini vlog， 主要是想记录看演唱会和开箱新电脑的过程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一家我们蛮常去的韩国餐厅，它什么都好，就是太难排队，还有室内太吵了，想说带你们来看一下。所以我们就想说在外面坐一下，因为最近真的太热了，能待在户外吹风就吹风。然后某人不想入境，因为他觉得他流太多汗了，很狼狈。 Anyways， 礼拜二的晚上好兴奋。Hello Vancouver， 一起爱遗憾，我不是因为你人在海，却新的感想如何？大树下，如果好没有默契哦。大树下的你，红色围巾，我就不会。但是我跟你说，我最喜欢这两句哦，好好听哦，他真的唱现场唱的跟 CD 一样。茫茫人海，你没有一些 input 吗？完全没有要理我讲，听我就是没有要 engage 这个话题。但是真的很好听，你觉得这个跟周星驰演唱会相比？就他们的歌路不太一样啊。对了，但是我比较喜欢他啊。我整个恋爱了，怎么办？没有啊，你只是你觉得维里安长得比较帅而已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觉得他有才华，他的歌好好听、啊。谁在一开始还在那边跟我说他？哦，不要不要，他其实可以全部讲中文，他其实可以全部讲中文。什么意思？ Okay， 好 ，Anyway， 是想分享我们刚看完演唱会。谁一开始的时候说，哦，其实他可以全部讲，充满的粉红泡泡。然后结果听他讲完，我就知道说，哎，他英文真的很好哎。对他英文真的很好哎，不愧是台大外文系嘛。那一开始说，他其实可以不用讲英文。Somebody just OK， 他可以不用讲英文，你好烦哦。OK， 还是会害怕。醒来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害怕从昨天相遇到时间停止那一场雨，只想拥抱你在身边的证据，闻你的呼吸，一转眼一瞬再看一眼你的脸。我要买这个，什
什么？刚刚咳嗽。哦，真的赞哦。这是最棒的搭配，世界上最好吃的可颂搭配。然后还有某人最喜欢的 Ice Oat Latte。对，这是他来送我上班，很好喝，送我上班的报酬。Which I didn't request， 他送我上班本。Yeah， 这是我是真的、哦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还有带卡哎。哎，你没给我有什么用？这个别，我想说你也没给我要啊。真的是，我告诉你，他喝咖啡都不用付钱的啦。来到 Lohi 的，哎，是 Coquitlam 还是 Lohi 啊 ？Lohi 的 K Town， Lohi 的 K Town。我们来到 Lohi， 我们现在来到 Lohi 的 K Town。笑你跳针哦！很多人，我们。